今天是2023年5月2日星期一，昨天是内地的五一劳动节，也就是在当晚，央视中国梦劳动美庆五一新年新特别节目也如约而至。小编之前也预告过该舞台，该晚会采用了录播的形式，周深也有加盟，演唱了一首经典歌曲《向光而行》，这是一首充满力量的歌曲，直接炸场。而周深当晚的表现也获得了人民日报和人民网等主流媒体的肯定，人民日报甚至直接评论周深的演绎太暖了，而央视新闻则评论周深的演唱是又暖又燃，还要比一个星。各大媒体和平台也都在第一时间点赞转发了周深的歌曲舞台。从收视率的方面来看，央视五一晚会稳居同时段收视冠军。接下来重头戏就是今天在上海举行的魔都制造音乐节和本周五在武汉举行的听见国乐音乐会，再加上周五晚上还有第三期奔跑吧节目，也就是说本周五天内就有四场周深的活动或节目，确实太让人开心了。虽然两场音乐会都是付费的形式，但是像小编这种不能够亲临现场的人，到时候看晚上的录制视频也是相当幸福的事情了。小编比较关心的是周深在50分钟内要唱多少首经典歌曲，期待能够看到一个完整的翻拍。最后，周深为了支持好兄弟范丞丞的新电影，周深团队包了10场电影，竞选兄弟之行。周深和范丞丞有过多次合作，在《青春环游记》里是春游家族，在《奔跑吧》中是跑男兄弟，甚至在《令人心动的 offer》第二季中也有过合作。周深做哥哥的真的是没话说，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欢迎留言评论，同时欢迎订阅我们，每日都有期待更新。